说到牛群，可能对于90后的人来说还有些陌生，但是对于70、80后的人来说，那可是满满的回忆啊。牛群在他们的心目中的地位不亚于当日的赵本山、冯巩。在1987年，牛群和冯巩相识，并于当年以相声《小偷公司》登上央视春晚的舞台，深受广大观众的喜爱，牛群也由此而走红。之后又与冯巩连续12次合作，在春晚的舞台上留下了脍炙人口的相声作品，比如《拍卖》《明天会更好》等，当年的风头比赵本山还火。可正当他名气旺的时候，他放弃了做相声演员，先后做过摄影师，办过杂志，当过县长，折腾了许多年。后来由于妻子对他意见很大，闹矛盾，最终离婚。如今68岁的他一人独居，为了生活，他到处接商演，曾在小品策划中当赵本山的配角。曾经红极八方的牛群与冯巩合作的相声，陪伴了无数人跨过了13年的春晚，而现如今沦落到妻离子散，走穴为生，实在令人感叹不已。